呀，小迷你，指定有好东西。哇！你看，全是大米，还有没有了？还有一个爆头，看到吧？全是大米。哇！哎呀！哎呀，这一锅，哇！扇贝肉，亮的，看到吗？这扇贝肉，喜欢吃呢，就是说这个底下这个呢，想摘你就摘，不想摘可以不摘。你要是包个饺子什么的，这扇贝肉这里面是什么？是海带呀、海草啊、海藻之类的东西，明白吧？这扇贝肉，只要是新鲜的扇贝肉，它一定是带丝状的。我这样介绍详细吧，你看，想吃，还有这个喂，还有这边是海藻什么之类的，这扇贝肉可以吧？漂亮吧？哎呀，海螺，看到吧？哎，这个海螺现在可以啊。看吧，好烫的，哇，我已经咽口水了。它这边是腮，这边是肝跟苦胆，哎呀，那苦胆，要去掉，然后这些就，谁能给我个大葱啊？这些肉，谁天天吃肉他也受不了，葱王把这碗给摘掉。谁都得吃点青菜，对吧？我们海里面呢也有一种龙须菜，你可以看看这个龙须菜，跟珊瑚在一起生长，做个凉拌菜，来点酱油，适合自己的口味去凉拌啊，然后放点醋，关键来了，老干妈。哎，这么一拌，我跟你说，哎，那就是相当的那个什么了，红发菜。想吃上面可以来上一单。1包、2包、3包、4包、5包，我叫你送上1包，来上一单，谈一谈。哎呀，猫眼螺，这是猫眼螺，猫眼螺和海螺不一样，猫眼螺香，你看。就是有点烫，你看，它这个肉，好吃好吃。虾婆，你这叫什么？我们叫哇，这虾婆这么肥，我们这边叫虾婆，可能全国叫法不同哎，对吧？哇，看，有个别的会有这种大膏，你知道吧？肥，爆头的八爪鱼，这个大米，我一下就感觉到。炒菜是真好吃。我先把大米给它蒸出来。我靠，这就是它的仔啊，蘸点汤。吃饭哪有时候不蘸汤的，对吧？哎。